我给你们讲个笑话啊！我有个闺蜜上厕所刚蹲那儿，有个醉鬼走错厕所了，听见我闺蜜那哗哗尿声，赶紧就说：“妈呀，别倒了，我实在喝不下去了。”我闺蜜吓一跳，就把这尿憋回去了。这一憋，当家放个屁！这醉鬼又说了：“哎呀妈呀，又起一瓶，你想喝死我呀？”哎呦我的妈！